男孩在森林里捡到一张巨大蛇皮，他简直是太饿了。 但检查后却发现这种东西根本无从下嘴。男孩丢掉蛇皮，朝着黑暗的森林继续前进。此时的他并没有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四周气氛瞬间变得无比阴森恐怖。一条会说话的巨蟒突然出现在男孩面前，他声称自己知道男孩的前世今生。在巨蟒眼里，男孩看到了幼年时的自己，随着作为冒险家父亲在原始森林里迷了路。一只恶虎在山洞中发现了他们，父亲抄起火把和恶虎展开殊死。 但弱小的人类怎么可能是恶虎的对手？父亲在战斗中不幸去世，恶虎也被父亲的火把烧成重伤。慌乱之下，他逃出山洞，丝毫没有注意到一旁男孩的存在。幸运的男孩逃过一劫，可一个3岁大的孩子怎么可能在偌大的原始森林中存活下去？一只黑豹缓缓地走了过来，男孩不仅没感到害怕，还像撸猫一样将手伸进了黑豹的嘴里。别看黑豹长得很黑，但他的心肠却很软。黑豹将男孩托付给了有威信的狼王，因为他很清楚，只有依靠一个强大的族群，才能在这危险的原始森林中存活下去。从男孩记事开始，他就和狼群生活在一起。从这天开始，黑豹成了男孩的人生导师，教会他各种生存技能，也教他如何在丛林中躲避攻击。但作为狼族的一员，他必须遵守这里的森林法则，那就是每当气候干旱、河床枯竭的时候，所有动物都必须停止狩猎捕杀，进入和平的休战期。因为比起进食而言，稀缺的水资源才是让动物们存活下去的希望。而作为人类和动物的唯一区别，那就是他们更善于利用身边的各种工具。男孩喝水时的异常，还是被其他动物发现了他的与众不同。就在这时，所有的动物都开始警惕起来。原来是作为森林之王的恶虎也前来小潭饮水。尽管男孩赶紧躲在狼王身后，却还是被恶虎嗅到了他的味道。他逼迫狼王立刻交出男孩，不然就让他们付出惨痛代价。可狼王早已把男孩当作狼族一员，他怎么可能答应恶虎在自己的地盘上胡作非为？更何况现在是枯水休战期，眼看狼群摆出攻击架势，恶虎也只能暂时作罢。但他当即威胁狼群，等待雨季到来之时，要么交出那个男孩，要么就等着整个狼族被他一一屠杀。虽然男孩暂时逃过一劫，但因为他的存在而导致整个狼族时刻饱受恶虎威胁。为此，狼王召开紧急会议，连夜商讨如何解决这棘手的问题。就在这时，男孩勇敢地站了出来。I'm leaving. I don't want to see anyone get hurt. Mowgli, go back to the den. The boy's right. Maybe it's time he found another people. No. I'm the one who brought him to you, and now I'll return him to where he belongs. I won't let you. He's my cub. We knew this day would come. We are the only family he's ever known. Raksha. It's the only place he'll be safe. 也许目前男孩离开狼群才是最好的选择。他依依不舍地和母亲做了告别，但他们不知道的是，阴险狡诈的恶虎无论怎样都不会放过这个男孩。毕竟他亲手杀死了男孩的父亲。等到男孩成长为恐怖直立猿的时候，那么自己一定不会有什么好的结果。果然，事情并没有他们想象的那么简单。当黑豹带着男孩路过一片茫茫大草原的时候，那敏锐的直觉告诉他危险就在附近。黑豹当即停下脚步，让男孩快跑。而下一秒，恶虎就从草丛里窜了出来。黑豹挡在前面，拼命地为男孩拖延时间，但毕竟双方实力悬殊实在太大，不到几个回合，黑豹就被恶虎一掌拍晕。但2条腿的男孩无论如何都跑不过4条腿的老虎，眼看就要被他当场抓住。一群慌乱的野牛刚好路过，将恶虎撞到一旁。男孩趁机一跃而下，跳进了满是泥水的小河沟。看着那岸上蠢蠢欲动的恶虎，男孩灵机一动，他顺势抓住身边的野牛，随着大部队一起逃之夭夭。男孩在牛背上不知睡了多久，当他再次醒来，已经随着牛群一起走在陡峭的悬崖中间。眼看前面的山体开始滑坡，男孩连想都没想，从牛背上一跃而下，跳进湍急的水流之中。幸运的是，他抓住了河里的一段枯树，这才捡回了一条命。男孩本以为顺着河流逃到森林深处就可以躲避恶虎的追击，殊不知这里隐藏着更大的危险。男孩走着走着，突然发现地上有一张巨大的蛇皮，他拿起来看了又看，但实在想不出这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东西。直到一条100米长的花纹巨蟒拦住了男孩的去路。他称自己是森林里无所不知的巫师，在他的眼中可以看到男孩的前世今生。殊不知这一切都是巨蟒魅惑男孩的妖术。男孩不知不觉地被他死死缠住。正当巨蟒张开血盆大口准备享受美食的时候，一头猛兽突然出现，对巨蟒展开攻击。慌乱之下，男孩被重重摔在地上。当他再次醒来，却差点被吓到原地去世。Relax, kid. No need to get worked up, okay? 原来刚刚是棕熊从巨蟒口中救了自己。为了报答棕熊的救命之恩，男孩答应帮助他去采集悬崖上的蜂蜜。虽然自己不能像猴子一样爬上陡峭山峰，但聪明的男孩却可以用双手创造工具。他用锋利的石片割断大树藤蔓，然后撅断一截合适的树枝，朝着那满是蜂蜜的悬崖跑去。男孩只需利用身体惯性加上双腿的力量，即可将整块蜂巢全部踹掉。这是棕熊这辈子第一次感受到了蜂蜜自由，简直是太美味了。就连小猪佩奇背上的些许蜂蜜，他也不容错过。当他得知男孩被恶虎追杀，不得不去人类村庄避难的时候，他决定好人做到底，干脆再送男孩一程。可当男孩真正到达了村庄附近，
他却犹豫了，因为他从小在森林里长大，对于人类的生活习性他一窍不通，更别说和他们生活在一起。棕熊看穿了男孩的心思，他可以暂时留下男孩和自己一起生活，但前提是男孩必须帮他拿到更多的蜂蜜。两人一拍即合，男孩为此开始大力制造各种专业工具，在一群小动物的齐心协力下，他可以轻而易举地将整个悬崖上的蜂巢全部取下。棕熊也逐渐开始喜欢这个聪明能干的小伙子。炎炎夏日，男孩会坐在棕熊的肚子上，一起享受着难得的清闲时光。可就在二人高兴的同时，岸边的草丛突然动了起来，男孩连忙躲在棕熊身后，他还以为恶虎再次追了过来。 Come on out and show yourself. 当黑豹走出来的那一刻，男孩开心地笑了，这是他离开家这么久头一回看到亲人。但很快男孩就再也笑不出来，因为黑豹这次前来是为了把男孩送回人类村庄。尽管男孩告诉自己在棕熊这里过得很好，不仅有好吃好喝，每天还能有摘蜂蜜的固定工作。说着，男孩给黑豹展示起了他亲手制作的工具，但这些东西在黑豹眼里都是一些违背动物本能的小把戏。当男孩向他展示那一年都吃不完的蜂蜜时，黑豹看到后差点崩溃。 Have you lost your mind? 他表面上讲着森林法则绝不允许这样对待蜜蜂，但他内心却非常清楚，作为人类的男孩根本不受法则的约束。更让他担心的是，男孩一旦放弃了回到人类世界的念头，那么他的生命依旧会受到恶虎威胁。而现在唯一能劝男孩的也只有这头棕熊。尽管他不想这么做，但为了能让男孩好好活下去，棕熊也只能决定将他快点赶走。为此，他说了很多伤害男孩的话。 We're buddies, aren't we? Huh? No, we were never friends. I certainly never thought of you as my friend. I mean, you helped me get honey, and I don't really need you anymore, but... Oh, I mean, do I have to spell this out? 男孩伤心地跑了。虽然这样很残忍，但这也是没办法中的办法。可就在这时，男孩却突然被树上的猴子袭击，他们就像事先有预谋一样，将男孩不断向一个方向快速传递。猴子将男孩带出森林，然后爬上悬崖峭壁。男孩万万没想到，在这原始森林的最深处，居然有一座人类古堡。这些猴子们究竟是受到何人指使，才能这般齐心协力？男孩被猴子们押往阴暗的古堡深处，这里堆放着大量的水果和各种人类生活用品。突然，一只巨手从黑暗中伸了出来，他抓了一把水果，随即消失在黑暗之中。正当男孩一脸懵逼的时候，里面的猴王说话了。他声称自己是这座古堡的国王，他平常什么都不缺，但现在唯一想要的就是人类手中的火把。只要得到那个东西，他就可以像人类一样称霸整片森林。猴王认为眼前的人类男孩一定知道创造火焰的秘密。作为回报，猴群不仅可以给男孩提供保护，并且还能委任他作为猴群的军师。可男孩从小在森林里长大，他根本没见过火把，也不知道那东西到底能有什么用。眼看猴王即将暴怒，棕熊及时出现打破了僵局。他在正面吸引着猴王的注意，而黑豹在侧面偷偷地将男孩给带走。可就在他们即将逃出神庙的时候，还是被一旁的猴子发现。猴王一怒之下决定亲自出马，他站起那30年来从未移动过的身体。虽然表面上看起来他身形巨大，但移动起来却异常灵活。猴王用身体挡住了他们唯一的退路。他告诉男孩，目前只有猴群拥有保护他的能力，因为狼王在男孩离开当天就被恶虎所杀，他那引以为傲的狼族也早已被恶虎所侵占。而这一切的因果全都是因为男孩。男孩不敢相信猴王所说的一切，他现在唯一需要做的就是拼命奔跑，好从这个鬼地方逃离出去。只有这样才能为狼族报仇。幸运的是，男孩凭借着自己瘦弱的身体快速穿梭于神庙之间。由于猴王身形巨大，再加上刚刚撞坏了古堡之中90%的顶梁柱，神庙再也无法承受巨大压力，瞬间坍塌成为一片废墟。虽然危险暂时解除，但男孩的内心却再也无法忍受狼族为他承担的一切。此时的仇恨彻底蒙蔽了他的双眼，男孩决定为整个狼族复仇。虽然他很清楚自己不是恶虎的对手，但他知道决定胜利的关键不能单单依靠锋利的牙齿和利爪。男孩跑到人类村庄，拿到了那个能让所有动物恐惧的制胜法宝。他举起火把，带着愤怒朝着密林深处狂奔而去。一心只想复仇的男孩却怎么都想象不到，他的这一举动能为森林带来多大的灾难。小动物们看到火把后慌乱逃跑，猎鹰将恐怖直立猿入侵森林的信号传达给了所有动物。为了躲避灾难，动物们全都以最快的速度聚集在了小河旁。可当狼妈看到真相的那一刻，她惊呆了。原来动物们口中的那个恐怖直立猿就是她的孩子。男孩高举火把跑了过来，他愤怒地大声呼喊着恶虎的名字。今天他势必要用这世上最凶猛的武器来和恶虎做个了断。可万万没想到，再次出现的恶虎却显得丝毫不慌。他让男孩先看看后面的森林再说。男孩一转身，这才发现刚刚路过的原始丛林已经变成一片火海。这全都是因为他的无知才导致这么严重的后果。身边的动物看到男孩就像是瘟神一般，此时他对于动物们的威胁要远远胜于恶虎100倍1000倍。原本想成为希望的他，此时却造就了动物们眼中的绝望。在恶虎的不断刺激下，男孩最终还是愧疚地丢掉了手中的火把，而没有了火把的他，只是一个连狼崽都跑不过的小男孩。男孩中计了。 That was the stupidest thing you could have done. Now you have nothing. No claws, no fur, no teeth, and no friends.
但老虎无论如何都想象不到，动物们只是胆小，但他们不是傻子。丢掉了火把的男孩就是他们的好朋友、好兄弟，甚至是好孩子。他们不再选择退缩，而是选择勇敢地和男孩一起战斗。棕熊率先朝着恶虎直面扑去，他失败了不要紧，后面紧紧跟着的还有狼群，他们前赴后继，无所畏惧。男孩也想上前帮忙，可却被黑豹当场拦下，因为他是动物们最后的希望。黑豹劝告他要用人类的方式去战斗，男孩瞬间明白了一切，他朝着熊熊燃烧的密林跑去，然后快速砸出一块锋利的石刀，他割断一条长长的藤蔓扛在身上。而此时的恶虎已然杀红了眼，任谁都无法阻挡他杀掉男孩的决心。他风一般的朝着男孩所在的枯树爬去，本以为这次他势在必得，一个弱小的孩子怎么可能是森林之王的对手？殊不知这时的他已经中了男孩的圈套，枯树下方已然是一片火海。常年在森林中摸爬滚打的男孩早就知道这种枯树极易断裂，这有利的地形加上恶虎那迫不及待的心，果然不出男孩所料，当恶虎扑向他的一瞬间，男孩果断跳向事先准备好的绳索。顿感大事不妙的恶虎还想掉头回去，然而胜败早已成为定局，干枯易断的树枝根本无法承受恶虎那沉重的邪念，只有熊熊烈火才能彻底洗清他这辈子犯下的种种恶行。男孩胜利了，他帮助森林的动物们铲除了这一妖孽。象群们为了感谢男孩，他们卷起树干将生命之水引向森林，大火很快被河水浇灭，而这就是团结的力量。没有了老虎的威胁，森林里再次回归和平。男孩以自己独特的方式跟着狼群继续生活，虽然他是这片森林里唯一的人类，但他却获得了所有动物们的认可。森林法则虽然是对动物们的集体约束，但最核心的就是让他们知道如何去团结，成为一个共同的家。